有人打他了呗，而且他那个破砖呢还不能一坨给他拿出来，都稀了，只能一丢丢的给他拿出来。反正你都不能鼓到狗，你们记得吗？鼓到狗就要揍，哪怕就是你给他拿出来，他以后耳朵都要发炎。比如说我们现在给他取，他这儿痛是吧？我们这儿都还要再给他拍一点。你心里怎么那么大一个肺？再把那个夹子给我，夹子。对。我反正就是工具，就只有旗子跟夹子、电筒那些。哦。你看时间短了，行程不这样。反正你就慢慢子眠嘛，这种眠的不合适，就是半个小时。不能跑了，现在已经趴过了，晓得吗？他说这个大，晓得吗？大我们就只能一点点的给他拿出来。就是用那种瓦肉丝嘛，用那些烧出来，行不行？嗯，不得行。你看着，看着就。对，我装修了。先讨好了吧。外边好像还有一个人，你吃哈。而且泡了嘞，还勾不住了。一个，太稀了吧？一热马上就蒸好了。等十多分钟的。嗯。看着腿都行。要不不坐，你就在车上坐会儿。我要不就干什么钱的来吧。行，你提前给我打微信哈。哦，出来了。老师，你好笨哦。出来了，已经。算了，我操！你帮我把这个拿了，帮我把这个，好，帮我把那个拿了，我照到这个位置，我要这个样子一口。你做的保养。稍微低了，粗隆点儿，你们。这个样子，哦，就这个样子。接到那个位置。哦，对了，来给我看。看没？给它勾出来，晓得吗？哦，你也不要偏过来，我看你的还有没得。在这边。有点大，你这个。哦，一点没得。但我先把那个妹妹看在这给她夹了。对，你看你个都看出来了，耳朵都。